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7月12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7月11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68.65，收盘价是269.79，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70.90，最低价是在266.37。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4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在10日均线值的上方，5日均线值的下方。当日的成交量是9174.36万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0.76倍量缩。KD 值快线下穿了慢线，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开启下行的走势。MACD 双线是继续下行，开口增大，在零轴的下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长的红柱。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在短期的空头趋势中，或者是继续回档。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7月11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下影线的小绿 K 线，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它所处的位置是在股价出现回档后，然后再出现回档后止跌的横盘中。那当日的这根 K 线下影线略长，说明下方是有支撑的，当日并没有新低的出现。成交量是量缩，那这些信息说明这样的一根 K 线它是休息的 K 线，或者是等待突破的一根 K 线。那日后股价向上，如果能够站上277.50，也就是7月10日这根止跌信号 K 线的最高，那么站上它止跌成功，那股价很有可能会继续上行。那向下突破呢，就是日后股价如果跌破了7月10日这根 K 线的最低265，那将会瓦解这个止跌信号 K 线。那一旦跌破265呢，股价将会开启我们说叫继续回档。好，这是 K 线信息的解读。接下来我们来分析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7月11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反转向上，我们给出了2个点位，分别会收盘在278和283。那实际在7月还有一个可能，就是第二个可能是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下，收盘价会在268附近。实际在7月11日收盘价是在269.79，出现的是横盘向上。那我们预测的收盘价与实际发生的收盘价点位上有一些差别，但是它们的本质是相同的，也就是收盘价依然在10日均线值的上方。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这是一根休息等待突破的 K 线，所以呢，接下来我们先来看，我们依次从上行和下行来分析。那对于7月12日股价，7月12日和之后的交易日，如果股价上行，第一个目标不变，依然是284。但是在到达284之前，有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将会成为压力。那同时有一个重要的压力就是277.5，就是这根止跌信号 K 线的最高。那么站上它将会止跌成功，那股价是很有可能继续向上，而
去测试284的，那否则在这个地方或者5日均线值的地方会遇压而出现折返向下。好，那我们说284如果一旦被站上，那么将会出现头高，会继续目前的这个多头的上涨趋势。第二个目标就是314，那站上314，接下来的目标就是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就是414。那在这之前，我们还要给一个，这是股价如果站上314继续上行的，一个目标，真正的目标。那我们给出的，在这之前的目标是384，那它只是一个压力位，不是真正的目标。好，那我们说股价如果能够站上284之后，出现头高继续多头向上的趋势呢，那其中这条1号趋势线将会成为压力，它和后续交易日每个交易日 K 线的交点都会成为一个重要的压力，因为这是特斯拉股价下行趋势的最后一条趋势线。一旦这条趋势线被突破呢，那么股价只要是继续上行，它的目标，真正的目标就是要测试历史的最高位，对，414。好，这是我们在这里强调1号趋势线的一个重要性。那既然非常重要，那它也就是一个重要的标志。所以，在这个地方会遇到压力，当然我们也会看到，也有可能股价会，如果在这个地方既不突破，然后也不下行，会在这个地方横盘，横盘之后呢，有可能会自然突破这条趋势线，来减少上行的一个压力，这也是有可能的。好，这是我们说的股价上行的目标。284、314和384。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股价的下行。股价的下行3个目标依然不变。第一个是260，在到达260之前，那265就是这根止跌信号 K 线的最低，将成为一个支撑。因为股价的收盘价日后只要跌破这个265，将会瓦解这个止跌的信号 K 线，那么股价很有可能会继续出现回档。对，那我们也会观察到有这样一个现象，就是这是一个实体长红 K 线，或者我们叫中红 K 线。那在这个地方出现一个十字星，那下方在这个地方如果继续出现一根实体长红 K 线，或者实体中红 K 线，那么将会形成一星二阴的下跌的这么一个架构。所以我们要非常警惕，在7月12日股价如果跌破了265，我们指的是收盘价，那么甚至收在更低的地方，股价有可能将会出现更深度的回档。好，那么260之前的支撑是265，当然还有20日均线值这个重要的标志。20日均线值在7月12日我们测算是在263到264之间，我们会看到已经到达了这个小的缺口的附近，它也是一个强支撑，所以我们会看到在265附近，在这个位置它是有一个非常强的支撑。强支撑在我们视讯当中所说的强支撑，并不代表是能够支撑住股价，而是它是一个重要的标志。重要的标志如果被突破，那么将会改变目前股价走势的一个趋势或者是架构。好，
好，那么这是我们对第一个下行目标的描述。然后260如果被跌破呢，我们说股价将会进入一个深度的回档。260啊，虽然是目标，它也是一个强支撑。我们会看到，如果我们把6月27日一直到7月5日这个 K 线合并呢，这是一个实体长绿 K 线。那260正好是在这个实体长绿 K 线50%的成本线这个位置。通常，实体长绿或者长红 K 线50%啊，这个位置都是强支撑或者是强压力，所以股价跌破260呢，也是不容易的，这也是一个比较强的支撑。但一旦强支撑被跌破，一定会出现深度的回档。那么接下来就是它要测试241，对，这也就是它的第二个目标。241，其实241啊是股价如果在这一波如果继续回档，它的真正目标。260只是一个支撑位，因为241如果被跌破，将会出现头低，那么股价将会转为空头趋势。同时，如果股价到达了241，也就跌破了20日均线值。所以说，股价这一波回档，它真正的目标就是要测试241，这是它的实际的目标。好，那241如果被跌破，接下来的目标就是223，就是它要一个一个向下突破下面 K 线的低点。对，好，那我们重复说明一下，再补充说明一下，223，这是股价出现上涨，然后回档之后的起涨 K 线的最低，所以因此我们会把它定义为下行的一个目标。当然，它也是这个小缺口的上沿的位置。好，这是我们对于日后股价上行和下行的一个说明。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7月12日盘中的观察位。在前一期视频我们给出2个观察位，一个是在273附近，还有一个也是前低啊。上方的这个呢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的下限，对。好，下方也是说前低我们说要观察是否能够支撑住股价，上方我们观察是否能突破。那实际结果呢，既没有突破，也没有跌破，而是股价出现在这2个观察位之间。那到了7月12日，我们给出的观察位是这根小绿 K 线的最高，我们把这条水平线下移，是在271附近。好，然后呢，我们把这条观察线删除，我们只给出一条观察线。那这条观察线呢，同时我们也会注意到，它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交接的地方也在这个位置。所以我们观察这个位置原因就是一旦股价出现高开盘，是否它能够支撑住股价，然后推动股价向上如果股价出现了低开盘，那我们看看这个位置是否会成为股价的一个压力，而迫使股价出现反转向下。所以在盘中我们要关注271。换句话说，如果股价能够在它的上方运行，很有可能会收高；如果股价在它的下方运行呢，很有可能会收低。对，当然还有2个点我们要非常关注，是这个止跌信号 K 线的最高277.5和它的最低265，这2个也是就目前股价走势是比较重要的一个标志。好，这是我们对股价上行和下行的分析说明。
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我们目前有一个5%的做多的仓位，是在7月3日的收盘价，我们给出的进场做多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5%仓位，然后我们给出的止损位目标是292，或者是说继续做多，对。那目前股价没有到达，也就没有获利出场。然后我们在之后的几个交易日给出的止损位啊，直到目前这个仓位还没有被止损出场。在7月11日，我们给出的是262和260，我守20日均线值或者守这根水平线。那7月11日股价收盘价并没有跌破它们，所以依然是持有的。那在7月11日收盘的这个位置是对于这样的仓位，我们在技术上没有加仓的建议，同时当然也不会给出进场的建议，因为目前这个股价虽然是没有跌破前低，但是呢它并没有站上277.5，并没有止跌成功，所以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一旦出现低开盘，然后5日均线值如果成为一个压力，那很容易再有空头的加入，那很容易推动股价会向下突破，所以在这个位置呢是不可以进场的。还有一个理由就是它呈现的是量缩，呈现这样的量缩，然后股价出现小十字星，这是明显的等待突破的一根 K 线，所以一定会有一个力量推动股价向上或向下，所以在这个位置是不可以进场做多，或者是加仓的。好，那这5%的仓位呢，我们到了7月12日给出的止损位依然是262或者是260，就是守20日均线值或者守这条水平线。好，这是我们对多头的操作建议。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在7月11日出现这样一个小的小绿 K 线呢，也就是当日，应该是没有空头力量的介入的，或者是多空双方啊，没有大的力量出现，也就是它是把股价维持在这个位置，依然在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之间。对，那么到了7月12日，如果开盘之后有多头力量的进入，如果是低开盘，那么会有空头进入，他们的目标是260甚至更低，回补位会在277附近，也就是它要守这个止跌信号 K 线的最高。那当然一旦有多头力量的推动呢，一旦冲破它会有这个叫做股价会有一个向上的一个上涨的这么一个走势。对，好，这是空头的回补位。那换句话说，就是股价一旦如果能够在盘中站上5日均线值，有多头力量的推动呢，一旦到达277这个位置，出现空头的回补，那会推动股价上行。对，好，这是我们说如果低开盘，如果在7月12日股价是高开盘，那我们认为在这个地方277会有空头的进场。那在这个位置空头进场之后，他们的目标依然是260。在这个位置进场的空头，他们的回补位应该是在284到上方的292，是这个位置。所谓空头的回补位，就是空头一定会守这个位置，而多头是要突破这个位置的。
但前提目前多头是要推动股价站上277.5，也就是首先确认这个止跌，然后目标就是284和293。好，那这是我们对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的说明。接下来我们来看看7月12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请能否在屏幕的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和5日均线值。我们依次来说一下。10日均线值是从269到271， 5日均线值是从271到275，所以我们把它合并。第一个压力位是269到275，第二个压力位是这个重要的标志277.5或者叫不是标志是重要的点位。站上它会止跌成功。那第三个压力位呢，我们也给出，就是我们可以说是从281一直到上方的285。显然这281是7月7日的最高，但是这不是强压力，真正的压力位是在上方前高284.25，是在这个位置。好，这是上方的4个压力。那我们愿意再给出一个，就是这条趋势线和当日 K 线焦点目前还是在293附近，所以上方的压力我们是给出了5个。我们在文字说明会把它写清楚。我们再来看下方的支撑，首先到来的支撑就是265，它也是一个重要的位置，跌破它会瓦解这个止跌的信号 K 线，将会继续出现回档。第二个支撑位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是从262到264，我们测算是在这个区域。然后第三个支撑是260，那下方我们先给出这3个支撑。那再向下的支撑呢，我们认为应该是241，或者说是跌破260之后每一个点位都是支撑。对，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7月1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仍然认为股价会出现反转向上，我们依然会给出2个点位，都是带有条件的。如果股价出现反转向上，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跳空的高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70，最高上方会到达277，收盘会收在275，在这个位置。也就是第一个反转向上的这个可能我们认为会重新站上5日均线值。好，反转向上的另外一个点位呢，同样也是必须是高开盘或者跳空的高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62，上方最高会到达283，收盘会收在282附近。那么这2个反转向上的点位的共同的条件，它们都必须是高开盘或者是跳空的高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67.5，或者是不低于270。我们在文字说明当中会给出详细的记录，好，或者详细的点位。这是第一个可能。
那第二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出现回档，这个回档我们认为是一个小幅的回档。嗯，如果出现回档，它将是低开盘或者是一个很小幅的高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最高会到达272，下方最低会回踩到263.5，然后收盘会收在266附近。好，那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7月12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